今年该播放的电视剧可谓百花齐放，从年初的《有匪》《赘婿》《山河令》开始，从古装剧、从都市剧、从悬疑剧到现实题材，观众们一饱眼福，回味无穷。最近有豆瓣网友评选出了今年国产剧男主人设的前20名，每一个都性格鲜明。我们挑选前10位来说下，有没有你心中的白月光呢？第十名，变成你的那一天，江毅。变成你的那一天，这部剧讲述了娱乐记者余生生和顶流男爱豆江毅两个人因为意外灵魂互换，之后又在相处过程中慢慢爱上彼此的故事，有点像日本的你的名字。整个剧情有趣轻松，张新成饰演的少女从头到脚都透露着一股娇俏感，甚至因为上了热搜榜被赞最佳女主，所以这部剧自从开播起热度和讨论度就居高不下。因为张新成的演技非常精湛，演出了和女主角灵魂互换之后那种慌乱和一点都不夸张的女性特质，她还被网友亲切地称为六月女友。一部优秀的偶像剧不论多少集都觉得不够看，好在余生生和江毅的故事结尾非常的圆满，在解决完灵魂互换的原因之后，两个人非常坦然且热烈地谈起了成年人的恋爱，算是给观众一个答复吧，所以排到了第十位。第九名，山河令温客行。可能大家没想到吧，今年大火的龚俊居然跑到了第九位。山河令从最初开播时无人问津，到剧情渐入佳境后频频登上热搜，两位男主角之间知己之情火花四溅，和江湖有关的快意情仇更是观众上头，双线并行成为今年上半年最佳武侠片。可惜另一位主演作死，不然龚俊排名也不会这么低。山河令讲述了浪迹江湖的温客行和逍遥自在的周子舒音共同卷入江湖纷争相识，彼此照顾陪伴，最后成为知己的故事。在山河令爆红初期，龚俊的形象就是娱乐圈快乐的打工人，他无论何时何地都是满脸笑容精神抖擞，而且目标一直是想赚钱要省钱。但山河令过后，龚俊资源也变得很好，最近和迪丽热巴的安乐也杀青了，明年上映的话又会来一波热度。第八名，暗格里的秘密，周思月。暗格里的秘密讲述的是周思月和丁宪从相遇到相知，从露水同桌到告别校园的故事。该剧根据同名小说改编，讲述了陈哲远饰演的优越不羁的校园男神周思月与徐梦洁饰演的倔强可爱的灰姑娘丁宪，二人从互相排斥的同桌，在日复一日的相处生活中逐渐发现对方的优点，陪伴彼此度过青春路上的低谷与迷茫，最终彼此成就蜕变的美好青春故事。周思月在剧中的凭借着帅气外表让人印象深刻，获得了第八名。第七名，长歌行，阿诗勒隼。长歌行是根据同名漫画改编的一部影视剧，讲述了由迪丽热巴饰演的李建成之女李长歌在内廷生变后侥幸逃生，女扮男装隐瞒身份后在复仇中逐渐成长的故事。长歌行播出后，虽然这部剧在开播后广受吐槽，但最后的收视情况还不错，吴磊在剧中饰演阿诗勒隼，获得很多称赞。虽然吴磊与迪丽热巴的年龄有所差距，但剧中两人配合默契， CP 感十足。这部剧播出后，吴磊在圈内的影响力进一步增加。第六名，你是我的城池营垒邢克磊。同样的是小说改编，讲述了由马思纯饰演的医学生米卡卷入珠宝劫持案，被白敬亭饰演的特警队员邢克磊深入虎穴救出。两人一开始因误会引发了敌对，而几次意外救援中，他们却逐渐被彼此的闪光点所吸引，继而展开了一段浪漫爱情故事。在剧中白敬亭的演技还是很不错的，对角色的还原度非常高，这几年来他的演技在逐步提升，褪去了刚出道的青涩和稚嫩，跟前辈飙戏时也毫无违和。他将英勇无畏的人民警察形象和怦然心动的大男孩形象切换自如，同时在饰演多个角色中又不缺乏他自己本身的调皮捣蛋的性格，即演出了角色的特点又融入自身的特点。第五名，御赐小五做萧锦瑜。初次看到这部剧的时候，给人一种小成本小制作小透明演员，
怎么看都不像是会爆的作品，但现实是硬生生被自来水观众们推荐成爆款。主要讲述了唐中晚期来自西南山区五座世家的少女楚楚，为实现梦想独自来长安闯荡，参加五座考试，遇到断案如神的安郡王萧锦瑜，最终破解了一场延续18年的惊天大案的故事。在剧中，冷静沉稳的萧锦瑜身怀自己的政治理想，集万千优点于一身，时时刻刻散发着独特的人格魅力，在没有爱上女主时关心她是因为对她能力的肯定，对女性的尊重，给予女主的更多的信任与支持，是一个很有爱的角色，不油腻，而且思想超前，获得了第五名的好成绩。第四名，你是我的荣耀余图。今年暑期最火的电视剧或许就是你是我的荣耀了吧，讲述了性格坚韧的余图和星光闪耀的乔晶晶阔别十年再度逢并爱上对方的故事。本剧男主余图由杨洋出演，女主由迪丽热巴出演。由于两人是顶流加高颜值的配置，虽然是烂大街的爱情偶像剧，也让其成为了年度黑马。有军艺校草之称的杨洋可以说是顾漫御用男主，微微一笑很倾城中的肖奈是他的封神之作。近些年来他很少上综艺，也很少有绯闻，凭借多年的努力在娱乐圈也占有了自己的一席之位。在这部剧中，杨洋饰演的余图将因为自觉不能给女主带来幸福而选择与她分开，但同时又一直挂念着的心理淋漓尽致地表现出来，让观众很有代入感。获得了第四名。第三名，原来我很爱你苏念钦。原来我很爱你苏念钦是今年的高人气霸总。苏念钦原本是位才华横溢的盲人作曲家，儿时因为眼疾被父亲遗弃在福利院，让他养成清冷寡言沉默内敛的性格，给人一种无法轻易靠近的气质，却有着致命的诱惑力，而桑无烟是他生命中唯一一道光。后来苏念钦治好眼疾并以霸道总裁的身份归来，换成他守护桑无烟，他会假装吃醋只为迎合桑无烟的病，也会咨询医生默默帮助无亲走出妄想症。即使知道精神疾病有遗传的可能，苏念钦依然义无反顾地要把桑无烟娶回家，这样的霸道总裁谁不爱。第二名，玫瑰行者张显赫。作为一部大女主剧，全剧对女主的形象塑造可以说是非常成功了。但男主郑业成映是凭借张显赫的角色冲出了重围。张显赫是大毒枭的养子，作为一个从事金融洗钱的奸商，多的是不见血的杀人方法，是个心狠手辣的斯文败类。但同时他亦正亦邪的处事作风也引发热议，不少网友猜测他可能是个暗状，张显赫是否还有其他身份目前还不明确。女主和男主的人设都十分吸睛，斯文败类和小太妹的 CP 十分好磕。第一名，周生如故周生辰。周生如故讲述了名门之女璀石怡与驻边将军周生辰的爱情故事，他们心意相通，但终因为时局的动荡，世俗的险恶，无法相伴相随。这部剧播出时热度极高，好评如潮。男主周生辰由任嘉伦出演，女主由白鹿出演，这也是二人的首次合作。英年早婚的任嘉伦近几年稳扎稳打，不断超越自己，凭借锦衣之下的陆毅一角人气飙升。扮演周生如故里的周生辰可以说是他演技的巅峰时期，他将小南陈王的杀伐果断和温润如玉两种形态表现得淋漓尽致，切换得天衣无缝。这不是榜首那谁能是呢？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同时也不要忘了点赞订阅关注哦。